欢迎二十三室成年人的睡前小故事。如果你沉沦于黑暗中，根本不相信爱情，当你遇到那个让你心动的人后，你会怎么做呢？今天我们一起来看日本高分手机小说改编电影《天使之恋》。在小泽里央14岁的时候，一场突如其来的浩劫彻底黑暗了他的生活。冰冷的医院中，母亲说什么也要带里央来到这里。李阳自从那次的危险之后，他开始害怕外界的一切陌生人，那种害怕是一种即使有人隔着圣诞树的并排而坐也说不出的恐惧心理。来到医院的不是病人就是病人的家属，男人根本没有功夫理会一旁的女孩。脑瘤，一个许多人认为天方夜谭的病魔，却偏偏降临在了自己身上，即使接受了手术，成功率也未可知，因为他的这一天也几乎进入了黑暗。小澤さん。嗨。那一刻，男人注意到了一对争执的母女，女孩大声哭喊着说自己不愿意接受如此的结果。难道她也有着说不出的隐情吗？难道她也在接受着生活的残酷吗？当小泽里央17岁的时候，她开始对于所有人都羡慕的海景房出现了厌倦。几十万的钞票就那么散落在床上，李央只拿了自己应该拿的10万日元。从白天到黑夜，李央总是看着一成不变的彩虹桥。可是今天不一样，窗外的男人竟然被女人狠狠教训，真是个傻瓜呢。不过今晚的工作又要开始了，又是一晚虚伪的开始。日本的女子高中霸凌事件并不罕见，李阳静静捡起被欺负女孩彭子的眼镜，那是一种坏了也没钱换的贫穷。这一次还是因为交不起保护费，带头的奈绪子准备脱去彭子衣物拍照上传，彭子吓得大声呼救，可没有一个同学愿意上前帮忙。直到关键时刻，李阳带人走上前来，彭子看着这个光鲜亮丽的同学，三言两语就制止了奈绪子的过分行为，更是带自己到天台之上，承诺不再会有欺凌。那一刻彭子哭了，因为终于有了被人保护被人关心的感觉，因为之前的每一天都如同生活在地狱。直到李央出现，李央真的好像一个天使。东京涩谷的酒吧夜晚总是不缺华丽的人群，当李央带领彭子第一次进入酒吧的时候，彭子也不禁感叹李央真是厉害，连外面的朋友都是那么时尚帅气。那是彭子第一次可以开心的舞蹈，第一次在音乐中释放着自己的快乐。彭子知道这种地方自然不便宜，但是李阳告诉彭子想花钱就自己去挣，因为大家都知道一个赚钱的秘诀。那一晚彭子喝得大醉，醒来之后发现自己彻夜未归，李阳好心收留了彭子。明媚宽敞的大房是李阳爸爸的礼物，这种奢华是彭子从来没有见过的。李阳第一次为彭子摘下了眼镜，亲手为这个朴素的姑娘画起了妆容。当朋友们再次见到彭子的时候，那个朴素的虫子几乎瞬间变成了耀眼的蝴蝶。彭子再次问起高收入的兼职工作，桃色交易，这一句话如同晴天霹雳。他根本听不进身边朋友那轻松的理解，他也不明白李阳怎么就把金主轻易地称作爸爸。但他害怕失去朋友，害怕李阳几人离自己而去。彭子同意了这份工作，因为他好想和李阳这样的天使在一起。放下了心理负担的姑娘们总是涩谷街头最亮丽的景色，几个女孩轻松地为彭子描述着男女之事，可那种紧张还是让李阳发觉，再次提醒彭子进入酒店后的注意事项。第一次工作后的彭子被李阳带去大肆购物，他实在羡慕李阳这样的天使身材和脸蛋，任何的衣物总是能够轻松驾驭。李阳注意到彭子并未消费，好心地买下一对天使翅膀般的项链，作为友情的纪念品，一人留下一个。那一刻彭子感动得五体投地，可其实这些都是有原因的。李阳对于彭子的特殊提醒和照顾，目的就是让男友在事后抓住顾客把柄，以女孩未成年人的犯罪行为进行威胁。事后李阳拿走威胁金额的大部分，
可所谓的男友还是要用手里拿到的那部分作为和李阳鱼水之欢的代价。这就是李阳，这就是一个不相信爱情和男人的女孩。日子一天天过去，四人的感情也在那灯红酒绿中越发亲密。彭子渐渐接受了这样的生活，毕竟有钱还是不错的，友情更是美好。除了男友，李阳还有一个特殊的朋友奈绪子。原来奈绪子对于彭子的欺辱是李阳指示的，目的就是要让彭子陷入友情陷阱，心甘情愿地加入桃色交易的圈子中。如今彭子已然安定地成为圈子一员，李阳也再次接受了奈绪子的甜蜜费用，可奈绪子心里却不舒服，毕竟彭子如今和李阳的关系比自己还要亲密。可这难不倒李阳，几句话语就让奈绪子安定了下来。李阳很享受这种玩弄人心的游戏，直到那一天。这一天清晨，光辉再一次从梦中醒来。自打3年前的那天开始，光辉的每天都是度日如年。那一次的手术虽说成功，但脑瘤的问题从来都没有彻底解决。那一天后，光辉买了一个积木玩具，用冰冷的数字倒数着自己所剩不多的生命。这一天，光辉慌乱地拍下了照片。这次的照片虽然不同以往，但是还是出了差错。当李阳几人看着行为怪异的大叔，这让几人傻了眼，怎么相片还有被拿错的？李阳第一次拿起了胶卷，看到了光影之下那个面无表情的男人。那一刻，李阳的心似乎被什么东西击中一般。两人都姓小泽，都在同一天重印了照片。李阳鬼使神差地主动电话联系对方，要求亲自见面交换拿错的照片。那一次的冲动，李阳自己都觉得莫名其妙。那是一个大雨之日，李阳率先在约定的花店耐心等待。他不知道自己怎么就有一种想见面的冲动，也不知道怎么就对一个面无表情的男人有了莫名的情绪。当一个男人再次被自己容貌吸引搭讪的时候，李阳见到了光辉。在缤纷的色彩中，一种沉默的黑色，在所有冰冷的世界中没有感情的沉稳。那一刻，李阳一见倾心。李阳急忙扔出了手中的雨伞，赶走男人，主动地和光辉打起了招呼。光辉的声音低沉却温和，那是一种与世无争的温和。看着对方对于自己的礼貌告别，李阳鼓起勇气叫住了光辉，以自己无伞为由，要求一起撑伞去车站。光辉答应了下来，李阳用尽自己的所有手段，不停地问着光辉，你有多高？你是什么星座？你是什么血型？就在滔滔不绝的瞬间，大雨淋到了李阳的额头。李阳回头一看，光辉倒在了身后的路边。那一刻，李阳慌了，大喊着把光辉送进了医院。那是李阳不敢回去的医院，可今天有了不得不来的理由。李阳焦急询问医生对方的情况，可医生只是告诉李阳无恙，让李阳先行离开。医生也埋怨光辉怎么就不能和一个好心的姑娘道歉呢？光辉却没那个心思，因为这次的病情更加严重了。李阳没有多想，毕竟夜晚的工作还要进行，可一个电话让李阳停下了脚步。他瞬间拒绝了客人，边打电话边坐上了汽车。这只是一个普通的道谢电话，光辉也觉得连声道谢都不说未免不近人情。可当那个姑娘出现在眼前的时候，他怎么都想不到对方竟然真的再次赶来。李阳也不知道为何要这个样子，他只是本能地觉得他不想放过任何一个和光辉见面的机会，他好想再多见见这个让自己放不下的男人。还是那个位置，只是两人已经记不清3年前的对方。你一定是经历了什么事情才让你那么绝望吧？那一刻，光辉愣住了，竟然有人第一次见面就看穿了内心。我不太会和人打交道，光辉诚实地想要辩解。别在意哦，那可是我最大的长处。看着这个姑娘，光辉感叹，还真是不一般呢。光辉是大学的日本历史教授，可当李阳出现在课堂的时候，他不明白这个高中生的小女孩怎么就让一个教授教自己高中历史。李阳的能言善辩可不是虚的，一句救命恩人就让光辉乖乖就范。此时一个女人的到来打翻了李阳的醋坛，那是一个浑身散发成熟气味的女人，典雅不失气质，更可气的是两人的关系非比寻常，
自己却成了光辉口中的朋友。气得李阳甩门而去，光辉贸然解释，只让李阳更加误会。闺蜜们也直言，如今李阳对光辉就是赤裸裸的恋爱。这也是大家第一次见到如同普通人一般的李阳，也会恋爱，也会胡思乱想。历史课程就在周一的黄昏如期到来，讲课时候的光辉和平常不同，那是一种出于内心对于历史的热爱。光辉滔滔不绝，李阳很喜欢这样的光辉，不是那种冷漠的黑白，有着一种发自内心的色彩。此时李阳鼓起勇气为当日的冒失道歉，而光辉想解释的正是那人只是自己的表妹，一场误会就此解开，这又燃起了李阳的希望。李阳一步步跟着光辉，哪怕对方说自己是跟踪狂，也要笑着回应那个冷漠的老师。光辉似乎被温暖的笑容感染，邀请李阳吃起了拉面。吃惯了涩谷高昂的美食，李阳第一次觉得原来平价的拉面竟然这么好吃。饭桌之间，李阳再次确认光辉还是单身，光辉只是解释那是自己很难向人表达感情，就这么孤身一人走到现在。李阳第一次大声叫出，让我做你的女友。所谓的年龄，所谓的限制，并不是李阳可以接受的理由。他很喜欢捉弄这个不善言辞的老师。直到车站，李阳提出了如果历史考试满分就和光辉一起约会的打赌请求。光辉也不知道为何，他就是拒绝不了这个活泼的女孩。一个17岁的姑娘竟然用成人的语气说着不在意对方的过去，一个17岁的姑娘竟然一直等着自己那句真心的表白，一个17岁的姑娘竟然能在众人面前肆无忌惮表达着对于自己的爱。或许连光辉也没有发觉，这一天是他近三年来笑得最多的一天。可那又如何，自己的病情不允许自己招惹上这样的女孩。光辉一直躲避着月台对面的李阳，直到那句老师我爱你，那一刻光辉慌了，第一次流露出害羞的躲避，真是拿这个姑娘没办法。那一天之后，光辉乱了心，李阳定下了心，他叫住准备开工的闺蜜，大声道了歉，表示尽管是自己把大家拉下了水，但还是希望众人能够接受自己罢工的决定。不但如此，李阳更是找到男友亲自解除关系。男友第一次袒露，这样的李阳反而更加安心，毕竟那样的李阳太过冷漠，太过不信任他人。李阳也同样把自己有心上人的事情告诉了奈绪子，他希望和奈绪子恢复正常的闺蜜朋友关系。可这些都是奈绪子不能接受的，因为对于他来说，李阳就是自己的一切。对不起，这是李阳唯一能说出口的话语。他放下了金主的信用卡，交出了奢华的公寓，一心在光辉和闺蜜的帮助下，用尽所有时间学习历史的一切内容。光辉也看到了李阳的努力，那是一种绝对用心的努力。可世事不可尽如人意，考试的结果以一分之差惜败赌约。李阳虽然沮丧，但是依然觉得正常面对才是唯一的办法。当他垂头丧气找到光辉的时候，光辉却发现错误的那道题目结果存在争议，而李阳的回答更符合如今历史研究的结果，大笔一划，试卷变为了心心念念的100分。李阳终于等来了他为之奋斗的美丽约会。还是那个初见的花店，这一次的约会，李阳决定去往光辉想去的地方，因为他想更多了解这个男人。可真到的时候，他怎么也想不到这个历史狂热粉丝竟然把精心打扮的自己带去了荒山老林。看着满心激动的光辉，李阳坦然接受，更是对于那个有着爱字的嘉文头盔爱不释手。两人漫步在空旷的树林，光辉抓起已经疲惫的李阳继续跋涉，那是他第一次叫自己李阳，第一次牵起自己的手。两人长途跋涉下，竟然真的找到当年的古战场，千年前的地方都能再次被发现，缘分真的妙不可言。恋爱的美妙只有当事人最为清楚。看着带回的各种纪念品，闺蜜也不知道对于这场奇怪的约会如何评价。嬉闹之间，闺蜜真的发现李阳爱上了历史，也真的爱上了那个光辉。可李阳还是放不下奈绪子，亲自找到朋友家中，李阳表达了对于朋友的关心，送上了自己的礼物。奈绪子是真的喜欢这份朋友的礼物，奈绪子对于李阳的执着也是事出有因，
方才的男人是母亲的男友，除了喝酒整天一无是处，全靠母亲打工维持家用。看着如今开心的朋友，奈绪子还是忍住了一直想说的话语。日子一天天过去，光辉和李阳的约会从教室搬到了图书馆。李阳总是追问光辉对于自己的感情，更是在安静的场所大声吼叫。如此可爱的姑娘，光辉不是没有感觉，只是他不知道该如何表达，怎么表达。直到那个睡着的傻瓜被自己叫醒，直到傻乎乎地跑到自己身边，光辉用自己的方式告诉对方，小傻瓜，我当然喜欢你。那一天，李阳觉得那就是最美的日子。光辉和李阳终于走到了一起，李阳总是用自己的一切照顾着这个大龄男友，从服饰到审美，要把自己的男人变成全世界最帅的男人。古板的男人喜欢看老电影，李阳还是喜欢捉弄这个严肃的老师。还记得那场大雨吗？还记得如电影般追来的女孩吗？那就是我们的初见，那就是我们的缘分。李阳住进了光辉的家里，可光辉从来都是和对方分床而睡。李阳注意到了桌子上的数字14，一个光辉几乎不敢看的数字，那意味着生命也只有14天。病魔一天天变得严重，光辉更是在课堂上把倒背如流的教义突然忘得一干二净，脑瘤的失忆影响越来越严重。9天，看着奋力练习瘦脸技巧的女孩，那种生命的美丽让光辉又爱又珍惜。或许是因为爱，或许是因为不舍，光辉紧紧抱住了心爱的女孩。就一会儿，让我多停留一会儿，让我在忘记之前记住拥抱你的感觉。那一天，光辉拿出了之前拿错的照片，找到表妹平静地交代后事。表妹还是希望光辉能再次进行手术，毕竟哪怕有一丝的希望也不要放过。表妹知道哥哥变得越来越开朗是件好事，可该解决的仍然要解决。从那天开始，光辉对李阳越来越冷漠，更是把对方关在了家门之外。李阳不明白，好端端的爱情为何走到这一步，为何喜欢一个人竟然这么痛苦，为何你明明那么好，怎么就不会表达你对我的爱呢？光辉听着对方大声的呼喊，忍着剧痛吃下了镇定的药物。对不起李阳，我很想爱你，可是我只剩一天了。祸不单行，消失多日的奈绪子出现在教室。面对闺蜜的邀请，奈绪子平静地拔出刀刃，刀刃砍向众人。就在彭子危难之际，李阳挡住刀刃，划伤手臂。奈绪子被这一突变惊醒，尖叫着跑上了天台。原来方才奈绪子亲手解决了母亲的男友，因为长期以来母亲的男友一直侮辱着自己，为了这个家，为了母亲，奈绪子一直默默忍受，直到今天，那个男人竟然把母亲赶出家门。而知道事情的母亲只是冷冷地埋怨奈绪子，是这个亲生女儿迷惑了自己心爱的男人。那一刻，奈绪子心如死灰，她不明白自己为何要来到这个人世，为何要被所有人抛弃。李阳从来都不知道还有人比自己过得更加悲惨，也从来不知道奈绪子一直深深爱着如同天使般的自己。那一刻，李阳哭着说出了抱歉，他知道自己从来不是一个天使，可却让身边的人爱上了那个假装的李阳。一种强烈的愧疚弥漫李阳的内心，他很想拉住奈绪子，奈绪子只是默默展现了李阳的礼物，那一份友情，那一份心意。道歉的奈绪子还是跳了下去，那一跳让李阳真正看到了生命的价值。那一刻，李阳尝到了自己一直游戏的苦果。年轻的生命终于被冷酷的白布掩盖。奈绪子的葬礼之上，除了李阳几人，没有一人前来悼念。事后看着当初送给彭子的项链，李阳下定了决心，他不顾好友反对，找到偷偷准备礼物的彭子，把当初设计欺辱拉对方下水的阴谋和盘说出。彭子瞬间天旋地转，他怎么也想不到自己的救命恩人竟然是一切噩梦的始作俑者。彭子一记耳光打在了李阳脸上，撕掉了那象征友谊的画卷，愤然离去。李阳看着破碎的画卷，明白友谊如同画卷一样，不可能再完好如初。失魂落魄下，他再次找到光辉的家中，此时家中已然人去楼空。在遗落物品中，李阳找到了那个木箱，里面赫然是一个空洞的灵。
彭子的心里也不好受，难过、愤怒和不舍交织在一起。直到李央晕倒的那一刻，彭子还是把好友送进了医院。因为压力过大，李央贫血昏迷。原来光辉已然消失不见，甚至也不在大学任教。一蹶不振的李央已经不再是那个光辉的天使，他不断自责着自己，说都是自己的报应。彭子站了出来，设计的圈套确实是不对，不过众人宁愿不赚钱也要帮助李央是友谊，李央冒着危险救下自己也是友谊，而那些原来的朋友也只是在自己被欺负的时候默默看着。我觉得有错误不可怕，谁都会犯错，但是知错能改，用行动和态度去忏悔，比那冷漠的观望强上百倍，更是明确表示要帮助李央。几人不惜再次用美色试图套出光辉的下落，无果之下，几人发现了李央嘴中的表妹。表妹很想探望李央，奈何被发现嘴硬，不愿承认。终于从闺蜜口中理解到李央对于光辉的感情，表妹终于踏进了病房，发现了李央一直保留的错拿照片。从一见钟情到从一而终，李央笨拙地表达着对于光辉说不清的爱，那是一种希望重生的爱，那是一种希望共度一生的爱。楚楚可怜的李央打动了表妹的心，表妹告诉李央，虽然爱情很痛苦，但是女人只有通过爱情才能找到自己的命运，更是留下了如今光辉的下落，那是一个偏远的海边小村。李央焦急等待着光辉的出现，不出意外的，光辉来到了海边，那是一种没有生命力的颓废，虽然颓废却很安静，如同静静等待死亡的到来。李央在爱人面前第一次表露了自己的过往。14岁那年，李央因为出众的外貌被人糟蹋后意外怀孕，母亲一点都不关心女儿受到的伤害，只是强制要求打掉孩子以保脸面。凭什么受伤的就是自己？凭什么自己就不能给别人带来伤害和痛苦？那一天后，李央变了，变得玩弄感情，变得把男女之事看成交易，变得把所有的感情都当作交易，直到遇见了光辉，直到把所有的人伤了个遍，直到奈绪子的离去，这才让李央真正明白，这个世界上除了让自己痛苦，让自己在意的人难过受伤，只会更加痛苦。光辉没有厌恶李央，因为他在这段时间看到了李央的成长，李央的改变，只不过他止住了对方的诉请，用平静的话语回绝了李央的爱。李央其实早就有所感觉，不断自责是自己一步步逼迫光辉厌倦了自己。那个巴士车站是李央一辈子都无法忘记的，两把雨伞，一声道别，李央感觉自己的爱情真的结束了。不过不服输的李央还是回头看了一眼，就是这么一眼，他再次看到了倒下的光辉，他再次冲了出去，再次救起了昏迷的光辉。镇上的医院以为同姓小子的李央是亲属，说出了光辉脑瘤的病情，如今只有手术一条路可走，要么挑战成功几率，要么就此离去。李央还是那个李央，他笑着和光辉打起了招呼。原来你的照片是为葬礼准备，原来你的积木是一种倒计时。光辉也说出了3年前的往事，那一天被告知病情的一天，是准新婚夫妇婚检的同一天。本想默默离开人世的自己，却认识了一个不同的女孩子，她叫李央，敏感、勇敢、厚脸皮、温柔漂亮，我很喜欢她，从第一次见面时候就喜欢上了。可是我不敢，毕竟一个将死之人又能如何呢？但是我错了，自从认识了她，我的生活开始有了温度，我的人生开始有了色彩。谢谢你，让我明白了生存的价值。这一番感人话语并没有让李央改变，他大声哭喊着傻瓜，让这个男人振作起来接受手术。光辉问出了一直疑惑的问题，为什么你可以如此直率，如此勇敢？明知故问，因为遇见了老师你啊，我终于明白什么才是真正的天使。光辉泪如雨下，没意识到自己原来也有如此的价值。我想和你在一起，我想和你继续下去，但是我不敢手术，我害怕忘记你。别担心，我都会好好记着我们的过往，因为交往那是我的长处啊。你的倒计时可是归我所有了，因为在我手里那可是无限期。リオ、嗯、愛してるよ。冬去春来，
美丽的樱花雨洒满了东京街头，李阳和好友们迎来了毕业季。这个毕业季，李阳还记着那个好友，因为说好的事情还是需要一起做下去，所以那个大雨之日，李阳去往了远在他乡的康复中心。他不知道该如何面对接下来的见面，紧张中有期待，直到那个男人再次出现，仿佛全世界都安静了下来。你好，他还是忘记了我，我还是忘带了雨伞，我们还是一同走到了车站，富良田的车站，光辉还是陌生人般的离开了。那一刻，李阳觉得失去了全世界，直到淋湿自己的大雨瞬间停下。是他，还是那个嘴笨的男人？是他，还是那个初见就喜爱的男人？是他，还是我最爱的天使？天使之恋是2009年日本同名小说改编电影。电影用2个小时的时间讲述了一对年龄、地位、价值悬殊的男女如何用各自的感情拯救对方的故事。片中也充斥着当时日本社会不可回避的社会问题，但更多的是用唯美的画面展现出对于爱情的美好向往。曾记得当初看的时候，身边的朋友被感动得泪流不已，说很希望拥有那样的感情。诚然，一段刻骨铭心的爱恋似乎是所有人向往的，因为那里面有着对于生命价值的表达，似乎只有真真正正的爱过，才能体会到所有的痛彻心扉。但更多的人没有那么惊天动地的爱情，只是相识，只是相亲，只是结婚。社会的快节奏让很多年轻人失去了耐心，我凭什么为他改变？这是我听到的最多的一句话。什么时候谦让和包容已然成为一种不可多得，但我还是希望多记得对方的好，在你生气的时候能少说一些伤人的话语，我还是希望能多想一些唯有他在的开心，那是一种别人替代不了的独特乐趣。我还是希望你能带对方多看看这样的电影，在对方痛哭流涕的时候说上一句，亲爱的，我爱你。好了，今天的故事到这里就结束了。如果你对这个故事也有所感触的话，欢迎在评论区留下你的看法。晚安，我们下个故事再见啦。